Hello，Hello，hello, 我又来做 live 了。大家下午好。今天呢，我难得约到一个朋友来分享他的见证。OK，你可以介绍一下你自己。哎，大家好，午安，我叫 Adam，我叫 Adam。这样子我们也不陌生啊，其实认识很多年了，是小学的朋友来的。这样，最近呢，是因为我也有在 promote 一些健康的产品，这样子他刚好就有兴趣咯，就试了这个产品，真的是有效果哦。这样子，Adam，我想问看你哦，你之前有遇过什么健康上的问题？我有血压高了，2014年才知道自己有血压高，但我有长期有的那种不良的嗜好了，而且家里人有遗传了，所以后来经过他的介绍，喝了这个产品，有所改善了，有所改善。你是怎样吃啊？这比 feel 这个 Bifil 是我早晚一包，一天两包。然后饮食方面尽量配合了，因为他在做工的时候，我们尽量配合他了，给他发挥更好的那个作用。你可以讲一下你是身体上什么问题呀、啊？比如讲有没有失眠啊，还是哪里痛啊？曾经用过什么方法去治疗啊？这几年内呢，我不断的在寻找一些好像配方可能保健品还是什么了，因为我长期都是脊椎、肩膀酸痛，可以痛到头来这样子，而且手会发麻，然后整身就是会没有力这样了，然后你睡觉的时候手臂、脚臂然后会冒冷汗的，而且有时候好像在冷气下你就突然间冒冷汗，这样子，所以会比较麻烦一点了，不管去找去。看医生去针灸啊，还是吃保健品啊，都是没有那种很好我要的效果。而且我有吃过很多那种所谓的那种高浓度鱼油也是没有特别好的效果了。饮食方面我还是有注意，因为我每一天我吃的东西我都会记录下来，早午晚餐我都会写下来。如果我今天我要吃过什么东西，我一定会看回去。maybe 今天我要吃哪些的嘛，我会看回去，我写过什么，我吃过什么。所以还是没有用啊！我觉得真的是要找一些很好的东西来帮助我这样子了，因为实在是没有办法。透过不要介绍，我试了这个产品过了，是大有改善真的是大有改善。这样子来说，这个产品也让你省下了很多没有必要的花费啊，或者是精神啊、精力啊，还要去找中医。可能你也接触很多产品，也花了不少钱呐、啊，都没有帮到你找回你的腰的健康。这样子你会对就是还在考虑的人呐、啊，有什么话要讲，要跟他们讲？如果你有这样子的问题的话啦，你身边的人或者长辈有这样子的问题的话，我 suggest 你们可以叫他试一下这个 Bifil，是不错的东西来的，不错的东西来的，maybe 他可以帮到你们，我不敢讲他是很厉害，但是他可以至少可以帮到你们啦，你们可以试一下，for 我自己啦，真的很好，我喝了，大概一个礼拜这样子啦。我的手就不再有麻痹，可能我睡觉都比较好睡一点，我都会比较精神。然后一些好像肩膀酸痛大有改善了，讲真的，很好，这个东西很好，很过分。我知道，如果不好，你也不敢这样子跟我做 live 是吗？你觉得这样子这个东西会贵吗？我觉得这个东西不会贵啦，不会贵，是 OK 的，每个人都可以入手。一盒两盒是真的是不错的。如果真的是很大问题的你们可以再好好的跟标看有什么配套可以拿，是不错的，真的很好OK，我们的直播也是要到尾声了啦，谢谢建龙Adam 讲好的解说，这样子如果大家有什么问题，我们可以私聊咯，OK，到此这里就到这里，拜拜。拜拜。